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在教会里面就像一家人一样，因为主爱我们，让我们可以彼此相爱。我们在这里庆祝我们八月份的生日，我们特别把玲玲姐妹，我们把我们的孝娟姐妹、孩子恋姐妹仰望在主手中，在这段时间，主你恩典满满与他们同在，看顾他们，求主你继续带领他们，让他们一生蒙你的祝福，也求主你与我们每个人同在，让每个人在主的恩典里面，我们都可以快乐健康的成长，让主得到当得的荣耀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来，请你们切蛋糕。阿姨，来，请一起切。你们都在那边看呢、你们等着吃。一、二、三，又吃，你要吃。给你们三个。切一点点。是今天。阿姨，下个礼拜，上个礼拜请你们吃好不好？我才不吃，我才吃。你确定不吃吗？我才吃，我才吃。阿姨，我才吃。你吃啊，阿姨下次给你们。单人的，我一双够吗？阿姨。